或许你还有机会拯救这个国家。拿上这些吧，圣上就在大殿之下。来了，妾身对君可是朝思暮想呢。哎，这就走了吗？散场啦！妾身还有点舍不得。属性强，今儿个准备好了吗？皇帝老儿就在下面了，接下来就是最后的战斗了。之剑，听我号令！刚刚可真是精彩呀，就差那么一点儿。